我的第一个出境国家荷兰。羊角村最强船长 MVP， 好好吃哦！这就是我要的早餐。不要吃就来荷兰吃，谢谢大家。吃收皮滑。我到了一个我从来没有想过我会来的地方。我现在在阿姆斯特丹的车站旁边，这个火车就是我刚搭的。今天总共从7点半开始搭了4台火车，我第一台 ICA 就直接给我误点，没关系，不太急，我已经 handle 好所有德国的交通了，还去逛了超市。入境到荷兰之后，我就觉得天哪，真的很漂亮。可它有一个缺点，就是他们火车上面都没有标志几号火车，所以你就要自己搞清楚要在哪一个月台。我现在要去找带语文的朋友们，我现在其实真的有点蛮兴奋，又有点紧张。我从来没有想过儿童书里面有那个风车，还有最近 Reels 很红的那个阿姆斯特丹的那个河，现在要出现在我面前，我现在很兴奋。而且我觉得荷兰车站真的很漂亮，虽然现在下雨，天气不还好，但是看看后面，太漂亮了吧！我现在好开心哦，我要自己一个人找地图去找他们吃饭。我现在在一条不知道什么的街上，但是我已经太开心了，就是这条街，也太漂亮了吧！我现在就是整个观光客上身，因为我就是觉得这里非常的漂亮。刚刚跟他们会合之后呢，因为我行李比较重，因为上次 Toner 给我另外一个地址，所以我订到他们公司的另外一间，就有点像独旅的感觉。你现在就是要一个人到柬埔寨这里的青旅报道，我觉得应该是没有问题啦。只是我觉得阿姆斯特丹蛮安全的，旁边的店都超多人，这里比较小，比较荒凉一点。重点是阿姆斯特丹的雨真的超爆大，但还是没有人要撑雨伞，我就不知道为什么他们真的很讨厌撑雨伞，你知道吗？刚刚雨真的是大到我的那个 Gore-Tex 又整个再湿了一遍。可是我觉得大家不爱撑雨伞的一大原因，就是因为这里的风真的太大。然后我现在手机只剩3%，然后等一下办 check in 再回去车站那边找他们。这个就是我的青旅，很大一间，而且它是连锁的，我觉得应该是蛮安全的。但是现在雨真的太大了，虽然我在这里已经养成了就是不撑雨伞的习惯，但是有时候还是会觉得我好像还需要更见防水。我们一起进去 check in 吧。我的第一个出境国家荷兰，就算下雨，我还是对它印象很好。尤其它跟德国最大的差别是什么？下雨大家都没有在路上，这里下雨路上还是很多人。是肉，呀，这个。然后我现在在他们的交易厅外面，然后它交易厅就是超大，有一个咖啡馆，这里都是可以坐的地方，整个很舒适，很像青年旅社该有的样子，然后也都是简单利落。我现在办完第一次的入住，青旅入住初体验，而且还是在国外，他刚刚全部用英文跟我讲话。然后我房间是125，现在是有很多的门，然后都需要靠这张卡片。晚上我忘记几点了，外面的人门也会关起来，所以都必须使用这张卡片行动。哦，现在刚好完全没有人呢。它是一个小小的共用房间，它有置物柜在这里。然后他说，如果要锁的话，好像要跟他买一个这个4.5欧。他每个房间就会附一个厕所，还有一个淋浴间。我觉得这样挺好的，这样直接在里面就不用每次像其他的情侣都是要走到外面去，它就等于是一个很开放式的房间，然后给大家使用。我特别跟他要求说我要睡上铺，这个楼梯也太可爱了吧！那个是插头跟灯，所以我现在要爬上去。我每次住外面的时候都只要舍弃我有床癖的这件事情，但是这个很难爬有够高，为什么什么都要设计这么高？我现在就是爬上来了，爬上来之后你看那个灯。这也太暗了吧，一点灯的感觉都没有，晚上应该会很黑。我爬上来了，然后我刚刚发现一件事情，他给了我们这个，然后我以为是毛巾啊什么，结果不是，蓝蓝的这个呢就只是基本配备，他附了床单跟床套，所以代表我现在要来自己来铺棉被的意思，其实蛮贴心蛮干净的啦。但是因为刚刚有一个那个新室友来了，然后所以我就在这边录。我本来想说 locker 那边没有锁没有关系，他也跟我说可能今天不会有很多人。
但是我觉得太多那种案例发生，我还是买了一个这个，因为它的置物柜就是长这样，没有锁的，大家就一定强调一定要锁，锁是另外买的，是4欧元，很漂亮哎，你看很有质感，而且很重。我们淋了20分钟的雨，然后现在终于到了我们的餐厅，雨真的下得好久哦。我们来看看我们要吃的餐厅到底长什么样子呢？我们有德国人在荷兰帮我们点餐，这种诡异的情形，大家很像服饰店员工哎。会拿会掉吗？你手要放在那个，这样就是，没关系，还是，等下过了不止一件事。拿起你们的杯子。他应该讲个什么好？新年快乐。还有几个人？新的一支酒。不是，这杠有一转哎。好比一般的对比。那有柠檬跟那个红酒醋。虽然我不太吃生蚝，但是我还是想吃。太吃力了。要不要形容一下口感吧？猪排吗？居酒屋啦。牛肉看起来超赞。完蛋。没了。还是你不觉得不可以？好像是鱼。很便宜耶，50欧这样超多的哦。目前几道料理？6、7道了。哇，这很像台湾烤鸡。沙米达。这不是马铃薯哎。在。我以为是马铃薯哎。对呀。有菜籽的味道。我现在刚从吃个饭，然后我现在肚子太饿了，现在我没有网路，因为我昨天把手机关机之后忘记关屏了，然后我现在就来这间，就是好像是美国的牌子。我在车站这里才有网路，但其实这边的车站网路其实比德国还要烂，都连不到。但我要维持生命迹象，所以我只好来买一点多呢。甜甜圈终于不是 donut 了，是甜甜圈。我买了2个口味，这就是他们很有名的那个霍夫饼。我觉得我现在最困扰的就是现在手机是没有网络的，然后这里的 WiFi 好像没有德国发达。我现在要进行一项挑战，刚刚那个车站阿伯超耐心，他知道我要去荡秋千，然后就带我来地图这里，然后跟我说我要，因为我本来以为我要买票才可以进去那地下道，然后他说不用，他说我现在在这里 ，You are here， 然后走这个东西，虽然我不知道怎么念，然后走到了这里底了之后，然后搭3号，然后到70，最后到69。荷兰人真的很好哎，不想回德国了。完全没有买票的地方哎，好恐怖哦。这个船超酷的，这个船就是它没有铁路，然后也不是火车，所以你只要想要过这条河的话，你就直接走上船，完全没有人要卖票，是完全免费的，就直接上船就对了。我刚刚想说为什么一堆人要冲上船，然后我就跟着冲上船，超怕什么被逃票、被罚票。我刚刚其实看 Google Map 的时候，加上我没有网络，其实我有点紧张，还好还听得懂一点英文。其实大家距离没有很远。这里到这里，对面就是火车站。然后我们约在 Lookout 的那个门口集合。全欧洲最高的荡秋千，应该真的蛮好玩的。但因为我还没买票，所以我就自己先来。我们现在台北连线，我们要去做荡秋千，还有 VR 荡秋千，还有游船。Yes, you guys have to go a little bit more to the center, please. Can I sit on the floor? No, because otherwise you're standing on Amsterdam, and then you can like hang over it. Yeah, like this. Yeah, yeah. 3, 2, 1. 我们这是整层，然后我们现在要到最上面，然后去做荡秋千。哇，海底的！现在要走到顶端，努力爬楼梯的步伐。我们现在到顶楼了，我们在寻找荡秋千的下落。这里有一个所谓的完美马，骑在这个阿姆斯特丹的景色当中，传说中的荡秋千就在这里。我们去看一下别人都怎么荡这个全欧洲最高的荡秋千。这个景色真的不简单呢，但如果天气好的话，应该会好很多。出去。噔噔，这就是所谓的荷兰全欧洲最高的荡秋千。哦，好像如果天气好的话，确实蛮浪漫的。影片好像没办法批天气，我以为它会整个再出去。飞了吗？新的感想如何？有点紧张。对，两个有点焦虑的眼神。回头来！欧洲版荡秋千，会害怕吗？有一点。
摄影师在捕捉。现在狂风暴雨，非常的冷。马上一个心得感想，我人生中从来没有想过我荡秋千会荡到全欧洲最高。我们现在来到餐厅，刚刚那个荡秋千虽然说没有想象中的高，但也是还不错。然后现在餐厅就是可以俯瞰着阿姆斯特丹的海港，这是里面的餐厅。现在很沉浸在拍摄海港的美景，很漂亮的。其实看那个港口，就是我们刚搭船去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蛮漂亮，不过有点可惜今天天气不太好。不然这个河应该是会很蓝的吧？对对对。那我问你一个问题，请说。你这样觉得收费，但你觉得这里很漂亮，那你还会来第二次吗？应该不会。这一台是免费的，然后它有分荷兰语跟英文，然后就是可以看到。来，导游，请介绍这间餐厅。我也不知道这间是哪。你看他拍了一个这么可爱的模型。哇，第一次在荷兰自驾，好大一台车。我们要怎么进去呢？我们刚刚因为松饼太多人了，现在就是到另外一家，我也不知道是吃什么的，跟着他们对了。吃披萨。看来这个主味就是我做的。看的不知道什么料理。它是白饭，我是 couscous。你再说一次这个名是什么 couscous。那种果实吧，因为它好健康。无花果，吃起来很像水蜜桃。我也是。我想要吃看你的，这个是米，你们的是 couscous。来，很像小米粥，我们每个人都不知道自己在吃什么东西。这是小麦，还有一个超大的无花果，一盘大概有4、5个吧，然后大概有4到5只的虾子，还有一些看不懂的配料，多少钱呢？不知道多少钱。我们点的甜点来了，是千层派，是苹果派，就是酸口的东西。哦，这很硬哎，苹果蛋糕糕。哎，吃起来很像麻花卷。我觉得这3个都好甜。我们现在就是雨超级大，但是我们还是来到了一家就是它是卖苹果派的，人真的超级多，后面整个都是排队的人，每个人点的餐点都一样。我们现在就是要进去看它的那个苹果派到底多好吃。最有名的苹果派，拉这个巧克力，好期待，好期待！超大，大家都在排队为了吃它的苹果派。它最好给我很好吃哦。然后有一个cappuccino，荷兰代表先吃荷兰。味道如何？吃到脆脆的苹果派，就它上面的那个派是脆的，然后也真的有苹果在里面。而且其实我有点怕肉桂味，所以我会觉得好吃的苹果派是真的蛮厉害。我跟你们不一样，我会先吃鲜奶油。刚吃太多甜的，讲不出一个所以然。哦，它上面的皮是脆的。我们现在来到了荷兰的超市，这里的超市真的是富丽堂皇。来给大家看一下，看看这个天花板。为什么荷兰的超市比较高级啊？我跟你讲，荷兰超市超好逛，比台湾好逛超多。就是整个摆设吧，然后跟动线看品相，因为像牛奶、乳制品类的，在荷兰买就是真的，你可以用比较亲民的价格买到比较高的品质。那海尼根有比较好喝吗？台湾的海尼根好喝吗？先问。我觉得台湾的海尼根就是有点苦味，但我觉得荷兰海尼根没有到这么。知道海尼根。欢迎光临荷兰船屋。哎，怎么把我关在外面？等一下，我没有手，女主人长得怎么这么奇怪？好丑啊！超漂亮的船屋，我们现在住在河上。来，敏倩介绍一下。我找的，一个人1000多块，很便宜吧？好，我们去看楼下的房间，他的房间都在楼下，就等于在水上的概念。哎，他的厕所很干净。它有 laundry 耶，这里有一个厕所，这台应该是热水器，一个房间。哦，这个房间是它的房间是真的很窄，但是楼上真的是太温馨了，楼上没有在开玩笑。欢迎光临谁的家？我的。是为什么会一进门就来？超市的篮子，所以那篮子怎么来的？直接从里面偷出来的。认真吗？对啊，我们这床垫人，他还帮我们开门呢，不给会卖吧？怎么可能卖了？大家以为来欧洲都吃很好吗？请问一下，你们现在吃什么？泡面。哪里来的泡面？台湾。台湾最棒了，真的好赞哦！很久没有闻到这个味道了。哎，我吃台湾泡面，我好开心哦，我好快乐。现在是一个温馨的用餐时间，来自台湾的泡面，来自台湾的琪琪，还有来自台湾的姐妹，就是
你们在煮里什么料理啊？意大利面。哦，我们的气氛大师哦，耶！有那么多泡泡正常吗？专业手，专业手，专业手。这要庆祝什么？不知道。看，哇！是我要的夜晚。大家早安，这就是我们船屋的美景，让大家看一下船屋的样子，不要看外面朴素的样子，里面是很豪华的。我们现在要去吃 pancake， 预约了9点，到10点才会到。今天终于要吃到期待已久的好拍照，好，我知道了。1、2、3。哦。No, I'm there first. 我定位真好，我们现在进来 pancake 餐厅。怎么那么开心？因为吃香港的行很不顺。我们现在来 YouTube 上面很红的 bacon， 这是我们点的 bacon 加 cheese 提，自己泡更选。是谁点题？没有要选你选哦，选的，我以为一次付这么多哎。兴奋吗？吃到要吃的多利第一天就很想吃了。这个是我们点的咸的，超大，你看比脸还要大的 pancake， 然后这个是它是甜的，就是大家一般印象中的那种小小，而且还有这个橘色的。你刚刚吃觉得怎么样？非常好吃。跟台湾差别在哪？它比较蓬松，鲜奶油是很新鲜现打的那一种。我跟你讲，来荷兰就一定要吃它的鲜奶油。我觉得但是旁边家很不一样。这个是咸的，它是没有血，对啊。它咸的不会太咸，而且有一种韵味不一样。很客气哈。点错，我刚刚本来要点一个 cappuccino， 结果我指到上面的那个叫 macchiato， 根本不知道什么东西。咖啡不会苦哎，很顺，很顺对不对？从今天开始我愿意喝欧洲的咖啡，所以呢，为什么欧洲人都那么爱喝咖啡？就是疯狂，就是叫哦，2个也差。这是什么？因为这样，那不是汤粉哦。跟中山荷兰有什么差别？这个很干，这个很好吃。太简单了啦，浮夸一点讲。那个很干，这个很好吃。大小。它浮夸一点。我要解析的清楚。我觉得它的就咬起来比较蓬松，口感很好，跟中山的荷兰小松饼完全不是同一个 level。台湾的是那种吃一口就会觉得哦，就这样。这个是吃一口就会想要再点一盘。这也太夸张了，但是已经是第2盘了。我觉得你们必点荷兰小松饼，我愿意花500多块台币搭车来阿姆斯特丹吃这盘。美好的一天，从美好的早午餐开始，这就是我要的早餐。要吃就来荷兰吃，谢谢大家。太阳终于出来了，我们现在来到赞丹风车村，这里就是一个充满观光客的地方。大家不要被这里的太阳给骗了，这里的太阳是温暖的，但是风是冷的，好冷哦。我没有玩过春天的荷兰，我超快乐。大家知道为什么荷兰会有风车吗？因为这里的风都特别的大，所以需要风车。我与荷兰的第一个风车。我们这边是台风，然后后面这位女士呢，曾经在荷兰春天的快乐。我离开荷兰的时候还是冬天，那你有感受到我们2个的世界不一样吗？好感动哦！我这边已经快要被吹走了，大家以为漂漂亮亮的话没有。我现在来到旁边的那个霍夫饼，长这个样子，因为我昨天没有吃到霍夫饼。Thank you， 姐妹们，我拿到我的waffle了。下一炸是硬奶软的，为什么？你吃看。它有烤热吗？你觉得吃起来跟昨天怎么样？昨天给的糖比较多，很香哎！一般在台湾吃到的 waffle 都很硬，但你看它可以折起来，很软很香。我觉得它吃起来跟松饼的口感又不太一样。我们现在从赞丹的风车村，然后我们来到另外一个方块屋的地方，这里的建筑物都超特别，有大有小，然后每个形状跟颜色都不太一样。我们现在来到了荷兰的杂货店，觉得荷兰的比美国的漂亮又干净。荷兰就是什么都很棒，要多嫌弃德国。这里的 cereal 看起来就是特别的友善，整间的那个超市就是看起来特别的亲民。荷兰的海尼根是这样一箱一箱的在买的，超大。那边吗？这一栋的 hotel 就是大家来这个车站，赞丹的车站都会来这里这一栋拍照，很可爱。然后我们现在要前往下一个景点羊角村，到了羊角村，然后我们要来做春天。
现在租一台船是40欧元，旁边的餐厅也超有气氛，不可能吧？这是谁要开？我。真的吗？那一定是我啊！哎，我来。现在大家。If anything goes wrong, our telephone number is on the other side. map. Here. OK， 这 map 很重要呢。开了吗？走了？不是，等一下我要等我坐下吗？为什么？不是，往前。往交叉。小心。你看清楚了。刚刚一阵混乱，然后小心头哦。OK， 没有车，停！好，可以。不行啦，换人。我看，冷静好，各位。他现在没有动啊。完了。知道我的难处了吗？就想，而且我们到底会在哪里呢？我先。哎，小心！他都开得很简单，我说开得很简单吗？对啊，大家不紧张，现在是正常了吧？哎，歪了。他有延迟。下一位。哥哥在前面，弟弟在后面。我们的 Captain， 等一下。对，他现在在倒车。完了。哎，这个倒的其实挺好的。没有反方向嘞。我们逆向了。我们没有要直走啊，我们到底要去哪里？哎，可以继续讲。要不要一直往前开啊？开始回正。我们现在就在羊角村的船上面，你看，超美的，很不可思议。然后这里有很多的鸭子，都不怕我们。帅气，我们的帅气 Captain。开着你的墨镜戴好啊。墨镜，他们戴了墨镜就失去了方向。我看不到，我怕戳到他眼睛。看。哦，帮你戴好墨镜。来了。有吗？感觉哇！墨镜甩尾。我们要开4个小时的路线，不错。请问一下4个小时有几点？9点。现在蛮亲吻的，谁要拍照？看我可以用我的 iPhone 发现。哎，我不是要跳那个吗？什么 Bumpy？ 开船心得。没有开过这么难开的。我们现在要航向美丽的大海啦，有我们的嘉恒船长，完全没有任何的地图，不知道前进哪里。谢谢嘉恒船长带我来如此美丽的地方，赞，美耶！开过牛奶海的女人，姐姐在旁边满是担心。哇，好帅哦！等一下，好帅！不要撞到我！截至目前为止还满意吗？现在时间7点05分。不是腰沟洞，听不懂，这不是德文，也不是日文。对嘞。哎，摄影师。